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788，我是77。请看中国课本上出现的内容。没错，这个小节的标题叫做闭关锁国的好处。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啊，这闭关锁国也有好处了。从古至今，历史都已经验证了啊，闭关锁国对于本国的发展只有坏处，没有好处。唯一能从中获得好处的是专制政权本身，就它可能能统治更长时间一点啊。因为人本身它是一个越流通越自由就能够创造出来越多价值的这么一个生物，你把它固定在那里呢，它就会枯萎，可以这样说。但是呢，它不动，它就会比较好统治，因为它整个所有的一切都是被固化的。因为在互相之间呢进行一些贸易啊、交流啊，它是会促进整个文明的交流的，那么会让这个人发展的很快，也会学到很多新东西，会碰撞出来新的火花。你把它全部封锁起来，固步自封，其实是会导致这个民族、这个文明会有一个很可怕的后果的。首先呢，就是会发展的极其缓慢。另外呢，你跟这个世界脱节的代价，清晚期的时候还没收够啊。而且还有更早之前，其实都已经证明过了啊，不管是什么民族或者是文明，当出现自己把自己锁起来，然后不再跟外界进行任何的沟通交流的时候，结果都是很快就毁灭了。对，很快就毁灭了。所以现在的情况是，习近平为了自己的集权统治，要拉着中国人一起往地狱里面去。我记得这样子使用灭火器应该是一个违法违规的行为吧？这东西是用来驱逐的吗？我知道，就是有些街道出于安全考虑，确实不能摆摊儿，或者是它本来就不允许啊，这也正常，好吧？但是其他国家遇到这种情况都是给罚单，而且第一次呢，很可能是口头警告，因为摆摊的人可能不知情。我没有见过谁家是拿灭火器把人喷走的。更何况喷人的是保安，你根本没有执法权，是你甚至连城管都不是啊！所以我真的不明白，就是中共的这些人怎么能如此的阶级分化如此严重？这稍微掌握一点点权力的人就能做成这么过分的事情，就对人民重拳出击到这样啊！在中国当个普通人，真的就是得罪谁了？但是我们看这个中共，你为了讨好川普，这个北京大家知道就是有这个阳序问题，它都能解决。春天、冬天的离开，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向左向右向前看。大家可能不知道啊，就是京津冀地区有非常非常多的杨树啊，之前还有柳树，后来砍掉很多，所以一到季节它就开始到处的飞这种絮状的这种东西啊，然后导致医院这个时候总是暴增一大堆的呼吸道的病人，然后大家都非常不方便，特别是那种有鼻炎啊、会敏感啊、过敏的人群，然后都说是要解决，但是也一直不给解决，结果川普去了。只要川普会出现的地方就没有这种杨絮飞来飞去，一夜之间他都给解决了。你说小粉红你还骂什么川普啊？你看看你家老爷，把人家供上天了。我们可能真的要见证历史啊！没有经济这么萧条的时候，这个浪潮被我们赶上了。你去看一下外面的经济差成什么样子，朋友们，我是真的扛不住了。我现在全身上下连50块钱都拿不出来，每天只能吃2个馒头。
我可能是第一个持正实况的人了，很抱歉以这样的方式与大家见面，是没有办法，我暂时没有工作，我要生存下来，请大家原谅我，对不起，请允许我做这份工作。给大家看看，我在顶梁柱连工作都没有，天天就在沙发里面躺着。你说这种日子怎么过？太难受了。2020年，你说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没事做，全部都是找事的，搞不上腔的老铁们。兄弟们，5一假期结束了，全是人啊！我电瓶车都没地方停，一点东西吃。这是什么呀？盒饭。盒饭，那不怕闹肚子吗？哎呀，还在乎那个，活一天少一天。全是靠捡着吃。哎呦我天，那身体能受得了吗？他受不了也得是自身难保，这样就活了。让你们看一下啊，捡个废品啊，看竞争有多大。你看看，看一个箱子这儿有。专家说经济已经回暖，要么回你爹的卵！他根本就不考虑生产，不考虑建设，不考虑发展，一切正常国家要有的东西他都不想，他只想一件事情：怎么能够让老百姓造反不成功？现在大概能收入情况？我们现在很少，1500。请问呢，准备是做什么工作？幼师一样的。天还没有亮，垃圾桶都被翻8遍了，还说人均存款11.89万。这个人均是谁呀？能分给我多少？他去哪里了？去晚了，垃圾桶都没有你翻的，这才是现实。就业形势太严峻了，朋友们。那我们彻底没单了，彻底没单了，整个大部队都在这里等待。看一下我的妈，全部都是人了，全部都是人了，我的妈！这搞个毛，一单都没有。来给你们看一下5一之后的招工现场，全是招工的，招工的就没几个了。生意太差了，全部都是找事的，没事搞不上腔了，老弟。今年进入夜场的妹子特别多，小到18、19，大到30、10的都想往厂子里面进。我最大的感慨就是太卷了。兄弟们，我现在饿得扛不住了，你们没钱吃饭的时候都是怎么撑过来的？给我几条路吧，我真的快顶不住了。现在是早上马上7点了，你看剩下多少人吧，根本都下不去。我跟你说吧，你看看剩下多少人，你们自己看吧。人比活多，人比活多了。你们是不是觉得现在店里面生意不好做，那去摆个地摊，怎么都比开店强嘛？给你们看看，我们店门口从头到尾有100多个小摊子，马路对面也有至少100多个小摊子。给你们看看他们有多卷啊！就是短短的10米不到，有3个卖粥的。大家现在是不是都没钱了？你看我们出来吃饭，以前这个点来的时候，这一家都是满的，现在空空如也，就只有我们一桌。感觉真的赚钱太难了。完了，真的彻底完了，整条街一点人气都没有，就剩这一家还在苦苦硬撑，咬牙坚守。昔日繁华，如今太让人唏嘘了。经济这么差，你就看你现在的生活环境，以前你一天的开支是多少，现在你的一天开支是多少，有没有消费降级？这个社会有没有消费降级？是啊，出来外面走一圈呢，真实的让我感觉到了，现在的经济有好差呀，经济还在持续衰退啊，没得一丝丝好转，哪怕是所谓的旅游城市、网红城市也一样。我来长沙来2天了，明显的感觉到啊。网红之城呢，现在经济也都非常萧条下来了。我昨天去招聘会了啊，就是那个人流量，我形容一下，就以我去过的场景形容哈，就我的肩膀一定会撞到他的肩膀，我的屁股是贴着他的屁股的，就这个人流量一点都不带夸张的。杭州的实体店真的看着人落泪啊，多少人的心血付诸东流。现在经济下行真的就是验证了那句，每个人都不是像你想象的看起来过得那么好，并且每个家庭都有每个家庭的屎要吃。我可以毫不夸张的说，今年2026年是外卖最难的一年，我的处境是非常非常难，还有活路嘛，所以说我实在没办法，因为我在那里实在看不到单子，全是白板了，全是白板了，看不到一个单子。我的个天，你怎么敢相信1000多万人口的1线大城市，理发5块，3元，快点3元，理发
3元，理发3元，专业染头发。你们是干什么的了？杂工。好不好找了？现在活不好找，人多了少了，再加上团我也生吃的。那个人条件，你看这个出租，你看不出租也没人。什么？社会满意度90%以上？家人们，你们刷到这个新闻了吗？我就想问问，这个数据是从哪儿来的？做梦都不敢这么做呀！张口就来，说瞎话不眯眼，你糊弄我，我糊弄你，你糊弄我，我糊弄你，可笑！你们信吗？我反正不信。问你们个事儿啊，他们调查的时候问过你了吗？我先说啊，没问过我。我感觉每天能活着就已经很累了。我们干这个搬运真的是每一分钱都真的很不容易。这2年的经济低迷到哪种程度呢？以前我们撸耳朵是从来不会卖半边的，现在都要卖半边了。然后这个鸡鸭鹅都是半只起卖的，现在要卖半截了。今天更恐怖的是，来一个买主喊我跟他切半边舌头，这个半边我咋个卖？还有来买半个菌根的，这个半个咋个卖嘛？生意就黄了噻，半个菌根半个舌头我都还有法理解，还有来喊我跟他整半个鸭脑壳的，这生意咋个做？你们做不做？这种来喊你买半边、买半截、买半坨，甚至是切一口的，咋个干？这生意干还是不？这边川普访华看起来都是热热闹闹的啊，一片盛世繁华的样子，但现实中的中国人呢，真的就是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他们这么努力的去演戏，为了给一个外人看，但是内里都是千疮百孔了，都快病死了也不管，这就是独裁政府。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如果想要支持我的话，请加入会员频道。如果说想要跟我进行实时互动啊，聊聊天啊，有问题想要问我的话，也欢迎加入会员频道，这样在直播的时候呢，就可以向我提问啦。那我也非常希望可以在直播的时候看到你。那今天这期影片就到这里啦，我们下期再见。